受伤的心灵，跟所有身体困不住灵魂，为基督受苦，为福音前行，愿主国度哦，弟兄姊妹平安，可以听到我的声音吗？可以。哎呀，好，感谢主。好，抱歉，因为今天余阳牧师在外面出差哈，不方便，我也在路上哈，我们就请同工来播放一首诗歌哈。我们先一同来敬拜，那我们唱一首诗歌。感谢主。如果有不信的人听了刚才的这一篇道，他可能会说：真的猛士敢于直面淋漓的鲜血和惨淡的人生，是在我们当中，我们这一群人，就是被主所塑造的、所呼召的，要来直面基督的宝血和他所启示给我们的生命的真相。我们唯独所依靠的是基督的十字架，就在我们目光的前方，是基督的十字架。十字架是我的荣耀，若十字架是我的荣耀，这世界能把我们怎么样呢？若十字架是我们的荣耀，我们当下的恐惧能把我们怎么样呢？若十字架是我们的荣耀，我们还期待什么？唯求复兴的火在我们当中点燃，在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当中点燃。我们一同来唱诗回应今天的正道。十字架是我的荣耀，请各位一同起立。盼望每一位今天的新生能够把这一段的歌词记住，
因为我有2次印象最深的唱这首诗歌呢，都跟我们当中有位弟兄有关，丁书奇弟兄。有一次是他进派出所，我们在派出所的院子里面唱这首诗歌；另外有一次特别，我可能终身难以忘记的，听他唱这首诗歌，是他有那一次5月28号那一天，被几个警察摁在那个派出所的那个台阶上，他就是这样的。这样子的一个秘密，就是摁在这个派出所的台阶上，然后他就在那里大声的唱：“十字架是我的荣耀。”我盼望你们每一个人都能够真的在那段时刻，你知道十字架是你的荣耀，十字架是你的依靠。这个世界能够把你们怎么样呢？我杀了你的身体，又能够把你的灵魂怎么样呢？若今天的开学不是你们加入这一场的征战当中，这场开学是你们在这个世界上得荣耀的开始，我情愿我们没有开学。求主使我们的心被主得着，我们一同再来唱这一首诗歌《十字架是我的荣耀》。阿门，感谢主。是的，十字架是我们的荣耀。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你。主，是的，你在过去的这5年多的时间里面，从甚至我们可以说是6年的时间里面，主，你将你的恩典和荣耀彰显在中国的教会当中，主你，因为你把十字架的记号再一次的擦亮，使我们越发的看见主你所赐给我们的这一条十字架的道路。主你也带领我们来领受更深的被十字架的恩典所塑造。主我们感谢你，愿你来保守所有这一切在捆锁当中的主你自己的仆人，你的儿女，愿你施恩，也垂听我们众人在你的宝座前的祷告，奉靠耶稣基督宝贵的圣名，阿门。好，我请同工来播放唐牧师的这个短讲。所以今天晚上 ，So this evening， 我们要有 reconstruction of our concept of value， 我们要把价值重新来塑造，价值观念的重建 ，and rebuild。我应当知道什么是有价值 ，we must know what 什么是没有价值 ，what is not valuable。价值观重建的第一个思想家就是保罗。
The Apostle Paul was the first person to think about this. 保罗从前不认识耶稣。Paul did not know Jesus. 他只认识他的伟大。He only knew how great he was. 认识他的宗教。And his religion. 认识他的修养。认识他的成就。And his success. 保罗可能是法利派里面最严谨的一派的思想家。He probably was the most solemn thinker among his school of thought. 保罗可能是犹太会社里面最高层的长官。Among the synagogue, he must have the highest status. 保罗可能是 Sanhedrin 里面最高的议员。And he probably is a member of the higher Sanhedrin. 他应当的人非常骄傲。So he could be very arrogant. 自己非常自夸的人。And boast of himself all the time. 当他被耶稣基督打下来的时候。But when Jesus cuts him down. 他发现他的傲慢不能帮助他。He discovered that his pride couldn't help him. 跌在地上就问他说。He fell on the ground. 主啊。Oh Lord. 下面说什么。What did he say?你是谁 ？Who are you？ 我如果今天说杨大明啊，你是谁 ？Who are you？ 他就说，我就是杨大明，你自己念我的名字还要问我是谁 ？That's who I am. You already mentioned my name. 你有没有神经病呢 ？Are you crazy？ 主啊 ！He said, "Oh Lord." 你是谁 ？Who are you？ Who are you, Lord？ 主啊，你是谁 ？Lord is Lord. 主就是主。And Paul supposed to be a theological professor. 保罗本身是神学教授。He is teaching others concerning the learning.And the understanding and the study of God. 他教导别人如何认识上帝。So he know God is the Lord. 所以他应该知道上帝就是主。You are my God, so I call you Lord. 因为你是我的上帝，所以你是主。A theological professor can suddenly collapse to let us know his understanding is all in vain. 但是这个神学教授告诉我们，他所认识的全部都是虚空的。Lord, who are you? 主啊，你是谁？A man who teaches others about God is the man he himself never understands who God is. 他教导别人有关于上帝，自己却不认识上帝。This is an irony of theology. 这是神学的一个矛盾。That is irony of religion. 是宗教的矛盾。今天最不明白上帝的就是最高的宗教领袖。Often religious leaders do not know God at all. 今天最敢杀人的就是那些天天说 Allah Akbar， 把上帝称出最高上帝的人是最勇敢杀人的。And those who have the most courage to kill others are often those who praise God. 所以从基本来说，他们根本不明白神是谁，他是谁，他与神之间关系是什么。So fundamentally, they do not know God. They do not know who they are and the relationship with God. 你真的以为你是好基督徒吗 ？You think you are very good?可能你是离开上帝最远，但是挂着宗教的衣袍最像基督徒的人。Perhaps you have left God so far, but you still pretend you are a good Christian. 齐格格说，世界上所有的基督徒，真正的只有一个，就是耶稣。He said there's only one Christian, true Christian in the world, and that's Jesus Christ. There is only one true Christian in the history of humankind, and he is Jesus. 人类历史里面只有一个真基督徒，那就是主耶稣基督。But he died already. 但是他已经死了。所以他意思，世界上没有一个基督徒。In other words, there's no true Christian in the world. 没有真正存在的基督徒。And no true existing Christian. 那些自以为是基督徒，我会读经，我会祷告，我从小参加主日学，我是这世的孩子，都是。自欺欺人的。And people are deceiving themselves. They think they are Christian because they read the Bible, they go to church, they are children of elders. 我讲到已经得罪很多人了。When I preach, people get offended. 我今天又决定，我决定再得罪你。Maybe I've decided to offend you. 使你会越来越恨我。So that you will hate me. 我一定要这样讲。But I must speak like this. 存在的问题太复杂了。For the topic of existence is too complex, 太深奥了 and too profound, 太高超了 and too 存在是一个事实 So existence is a fact. 我不能逃避这个事实 I cannot escape this fact. 我不能抗拒这个存在 or oppose it. 我就在我的存在里面活着 I am living in my existence. 那我这个存在是个怎么存在 What sort of existence is this? 齐格格这个存在是面对上帝单独负责任的一个存在 Kierkegaard said you face God alone and you're responsible towards God.上帝，你在我面前。Oh God, you are before me. 我要向你负责任。I must be responsible to you. 你创造我。For you have created me. 你使我存在。You enable me to exist. 你又存在在我面前。And you exist before me. 我要真正敬畏你。So I must truly revere you. 真的敬拜你。And worship you. 多少人把神的存在当作一回事呢 ？But many, not many people care about the existence of God. 我小的时候 ，When I was young, 跟我的同学在一起玩 ，I was playing with my classmates. 我们很讨厌那个老师 ，We hated one teacher. 这个老师又凶 ，Very fierce, 又严格 ，And very stern, 又没有道理 ，And unreasonable. 所以我们
看到的老师老师你恨死他了。In our heart, we really hated this teacher. 我们因为这种恶老师啊 ，Because he's so fierce, 我们都慢慢变成一个假冒伪善的人。We all become hypocrites. 啊，你不懂就算了哈。啊，你恨过你的老师吗 ？Have you hated your teacher? 我就那样。I was like that. 有一次我们几个人在地上玩 ，And so while we are playing, 提到他的名字 ，And we wanted to play a fool with his name. 那个什么老师 ？I said that teacher. 我就开始批评了。So we criticize him. 没有看到人的时候 ，And he's not there. 批评很勇敢。So we criticize him. 如果人在的时候 ，If he's there, 我变成很有礼貌。We will be very courteous. 所以我们说这个什么老师 ？Say what kind of teacher? 个子那么高 ，So tall, 又那么瘦 ，And so skinny, 骨头那么细 ，And the bones are so small. 不是张老师，他实在是张竹竿。So he should be called Bamboo Zhang. 他就是一个张竹竿。Because he's bamboo-like. 哈哈大笑笑。And so we kept laughing and laughing. 我们讲了很多以后呢 ，and kept talking about him. 突然间一个声音在后面。Suddenly a voice came. 你们在讲谁 ？Who are you talking about? 我说糟了。就是你很像张竹竿的声音。Sounds like Bamboo Chang's voice. 会不会他就站在我后面 ？Could he be behind me? 所以慢慢转，慢慢转。So I turned my head slowly. 我判断说这个人不在这里。I was praying that he's not there. 判断说这个不是他的声音。Maybe it's not him. 我判断说有别人像他的声音。I was hoping that it was someone else. 慢慢转，慢慢转。But as I turned around, 看的时候 ，When I look, 就是他。It was him. 那时候我整个人发抖了。And I was trembling. 因为什么呢？ Why? 现在我存在了。Now I exist. 我存在在他存在的下面。I exist before his existence. 那么下一秒钟 ，the next second 是开除我呢 ？Will he expel me? 或者啊，我罚站呢 ？Or punish me? 或者扣我的分呢 ？Or take some points of my mark? 或者我永远不能在这个学校读书呢 ？Or I will be kicked out of the school. 我完全不知道的。I didn't know what the outcome. 我知道一件事情。But I knew one thing. Now I exist. 我现在真的存在。I exist before him. 我的存在是在他的存在之前。His existence. 因为他的存在。我不知道他要向我怎样发威 ？I don't know what he will do to me. 怎样刑罚我 ？Or how he will punish me? 我就变成落在一个虚空的中间。And so I drop into emptiness. 不但发现存在 ，Not only do I exist now, 发现存在与虚空。啊，感谢主。唐牧师，这个系列的讲座是因为在大学里面讲的有点深，但是弟兄姊妹我想应该也能够明白哈。弟兄姊妹你想，如果上帝不存在，那我们这个世界有什么意义，对吧？如果上帝不存在，那你信的一切不过只是自欺欺人。如果上帝不存在，那么这个监狱就是监狱，看守所就是看守所，拘留所就是拘留所，那一切实实在在的存在的那些东西就是有力量的，对吗？但是如果上帝存在呢？你说不要如果了，因为上帝存在，对，所以你看到这一切的话，这一切看起来有力量的啊，这一切看起来比我们更有力量的，能够操纵我们的生死，能够剥夺我们自由的这一切的力量，它就显为虚空了，因为这世界和其上的情欲都要过去，唯独神所爱的要长存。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盼望我们能够真正来明白哈，来明白，存在是什么？那个，所以你看到那个。唐牧师讲到是吧，其他的那些宗教比如说也成为一神教的那些宗教，你看到他是一种什么样的情形呢？因为他不明白神的存在是一种什么样的存在，所以他以神的名义在犯罪是非常可怕的。所以既然神存在，弟兄姊妹，我们就来为我们在上帝的存在之下存在的这一些在高墙里面的弟兄和姊妹牧者们，我们为他们来祷告。好，我们先为所有的这些被关押在监狱跟看守所的弟兄姊妹和牧者来祷告。我们先一同开口两分钟之后我请一两位肢体来带的。
天父，我们要赞美感谢你。我们感谢你，感谢赞美你，谢谢你的如此的感受到你的怜悯的神圣的恩典，因为这些你所赐予的恩典，他们的恩典将来不仅在会诊，没有你的存在，我们爱我们的父母，甚至在你是垂听祷告的神，求你能够说出来，让我们听到这个体贴安静，安静我们的心，也求你安静我们的心，感受到你温柔的慈爱。我请一两位肢体来为坐监的肢体来代祷。主，我们感谢你为坐监的弟兄。没有，没声音了。哦，那个泰迪兄没有声音了哈，那请其他的弟兄姊妹继续。对，啊，有了，继续。求主，你继续在他们见证，在月中给他们一切的能力，一切的依靠，靠主能够得胜。不管是鞭打，不管是高压，不管是何等的不公平，主你都让他来到你自己的面前，支取你的爱，这些爱，你的爱永远是能够让他克服一切的艰难，克服一切的失败，在月中能够传讲你福音，见证你自己的见证，见证你是救人的主，拯救万人的主，让身边的人听到福音都能够知道主你就是唯一的主，要来跟随你。在他们高墙外的弟兄姊妹，父母亲以及小幼小的孩子，都能够交头仰望在你面前，能够使他们更知道依靠你，得到忍耐的功夫，得到等待的功夫，得到一切的主你爱他们，使他们得到安慰，得到医治，让所有的人都能够歌颂你。特别将王以牧师师母以及王小光牧师、林大卫牧师等，都每一个人都交在你手中，也将所有他们所属的教会，在这个风雨飘摇的时候，让他们靠主一个一个都能够站住，使他们有没有合一的问题，没有怀疑的问题，没有三思两想的问题，都能够坚定的跟着你走，信靠你，永远不后悔，永远不后退。把荣耀赞美归给你，奉靠耶稣基督的祷告，阿们，阿们，感谢主。好，我今天因为有两个特别的代祷的事项，我请同工来把那个代祷的事项先放出来，好吗？好，谢谢，请同工来把那个代祷的事项哈先。对，我们今天特别的请弟兄姊妹为湖北随州的一个家庭教会哈，他们教会叫什么名字我抱歉我忘记了，叫诚心教会嘛，就是湖北的一个家庭教会哈，湖北随州的，从去年七月以来哈，这个教会的十多位同工随后被刑事拘留。罪名是涉嫌利用邪教组织破坏法律实施罪，
这个教会根据律师的了解哈、啊，应该不是哈、啊，应该就是一个正统的基督教哈、啊，就是一个很纯正的家庭教会。这个传道人宋玉德今年72岁，年轻的时候曾经为主坐满了8年的牢，如今又在刑事拘留当中，他身体还有被拘禁的肢体患有抑郁症，那我们一同开口来为这一个湖北随州的家庭教会哈、啊，对这个家庭教会的，特别为这个宋传道啊来祷告，我们一同开口来祷告，然后请一位肢体代祷。主啊主啊，感谢你，可以的，感谢您，感谢您保守了这个祷告的上帝，我们从来到他们的天里，他的恩典里啊，跟祝福的祷告，祝他们下周在我们这里开一个会，去为他们的缘故，我们所有的弟兄在我们里边，我们才能到我们来到的地点，在我们的立刻，他的家就要认识他，愿意来现在我们的自己，我让别人知道他们的。姊妹来为随州的教会祷告，也为宋传道来祷告。天父，我们感谢你，是我们正在经历深夜已深，悲咒将近，我们深承认我们自己实在的软弱，我们若离开你，我们什么都不能做。然而当你的特殊的恩典和启示临到这一群被你选召的儿女的身上，这是你的使命托付，要放在我们身上，为你做真理见证的同时，相信你的祝福，你的能力再一次荫庇。主，我再一次的祈求你，让我们真正知道，在我们心里之中，比万有都大的乃是圣灵，会胜过一切。因为主，你将你的儿子耶稣基督的生命倾注给我们，主啊，没有什么什么与你的爱隔绝的。因此在这个逼迫患难临到的时候，是你的大爱，是你的恩典，是你的祝福，全然的在你的教会之中，是为了使你的名得到宣扬，使你的爱从我们身上被流露出去。因此我们就说，主，感恩和赞美你在这个时代使用中国教会，使用千千万恶被你所爱的也爱你的儿女。主，奉你的名，在这位湖北随州奥教会来到你的面前，来献上真诚的祷告和祈求。主，我在这位宋玉德这位老弟兄来你的面前，主，感恩于你，他能够身体当作活祭献在你的祭坛上被你悦纳。主，你知道我们有软弱的肉体，受这个时间空间的辖制。主，我求你恩待这位老弟兄，主，他患有喘息疝气，求你再次将这个疾病在你恩典之中来医治，来带领。主啊，你担当他的痛苦，除去他的忧患。Amen. 主啊，我还有知道有姊妹在里边因着长时间这样的打压，主啊，我们承认我们软弱，我们承认我们有这个肉体，我们承认我们离开你我们什么都不能做。神啊，我们祈求你，感恩你感召我们借着下午5点钟的祷告，愿我们的祷告蒙主在你的面前悦纳，加给每个子们得胜的力量和信心。主啊，求你的力量加在他们身上，让他们勇往直前，让他们抬起头来。主啊，你允许我们凡仰望你的，你就用笑脸来帮助我们；凡抬起头来的，主啊，你就不让我们羞愧。
因为主啊，你的生命和荣耀在他们身上就要得以彰显。主啊，求你坚固，求你继续的加能力和力量，做这些已经被举审还没有判决的每一位弟兄姊妹的盾牌，是四维的盾牌，是坚固的盾牌。主啊，求你使他们的信心，使他们在患难之中毫不动摇，因为主你是全然得胜的。主，我们知道这场战争已经打响，主，我们相信这场战争已经得胜，因为你在十字架上所成了的时候，你已经败坏那掌势权的恶者，已经把那黑暗的权势已经践踏。主啊，谢谢你，求你继续把得胜全然得胜的力量加在每一位已经在监狱之中，在局地之中的那些你亲爱的你的孩子，你保守，你眷顾，你恩待，你祝福，谢谢你让他们在你的里边完全依靠仰望你的心。主啊，求你将那喜乐的膏油膏抹他，让他们完全靠着耶稣基督你的大能，你的真理，你自己在他们里边来做那个圣善的工作，还满有喜乐，满有大荣光，仰望敬拜你。谢谢你垂听孩子的祷告，祈求感恩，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所求，阿们，阿们。感谢主。同工还有没有这个今天的特别的代表的事项？基础的同工可以帮我再看一下吗？如果没有其他的事项的话，哦，陈文胜弟兄哈，昨天有代祷，那我们今天特别的为这个，再一次的为陈文胜弟兄祷告，也为这个新乃辉姊妹祷告哈。我看到有新乃辉姊妹的，昨天有弟兄姊妹发出来信息说，新乃辉姊妹是被判缓刑，已经释放了，对吗？我不太知道具体的情况，他判几年？缓刑几年，有弟兄姊妹知道吗？如果有知道，请在这个对话里面可以说一下好吗？然后我们为陈文胜弟兄，也为这个浙江台州哈、啊，这个字念台哈、啊，第一声，浙江台州的这个新乃辉姊妹来祷告，我们一同开口来祷告，我们求主来保守陈文胜弟兄在开庭的时候啊，能够为主做见证。也感谢主哈，把新乃辉姊妹能够释放出来，她具体的情形如何我们还不知道哈，如果有具体知道可以告诉我们，但是我们首先感谢主把这个姊妹哈从看守所放出来，我们一同来祷告哈，为陈文胜弟兄为新乃辉姊妹来祷告，然后我请一位具体来带到。天父主啊，真的，我们为着有事成为上帝宣主啊，真的感谢主，三月二十七号开始执政长的面前和你们的代表人员做见证的心情，主啊，知道真的是这样的一个很可喜，在你的面前，在这个社会当中保守这样的见证，来为世界做见证。主啊，当他的见证出来的时候，我们的心。所有那些黑暗的权势也被我主啊，就在场的法官在你的身上，就是阳光，就是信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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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求祝福的，让这个弟兄真的是他所到之处，黑暗的兽都退隐，他所到之处都发现主啊，我们在全力量中，今天我们不断的扬起那真理的旗，放出来，就求主借着我们的弟兄姐妹，保守出来的心的恢复，保守他们出来，主看顾他们，用他们关照他们身上的这些弟兄姐妹，把他们带到中国，把他真的带给中国，你的仰望，这样的福气，真的跟着他们的国家，所有的大学下生命，让他们的经历，鼓励我们主的圣会，真的是自取来啊，为啊这样的恩典，为不讲权，让我们真的可以在你的面前高唱颂赞，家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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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家坐着为王的神，在一切黑暗的权势不能够遮蔽你的病的阳光，都不能遮蔽的那那大而可畏的主宰，主宰万在你的那是不舍长号弟兄，圣灵完全的散发出来的那样的香气，那是神的公正的审判，那是落在我们这个二三节四节的光明，大家的恩典。我请一位肢体来为3月25号哈长号弟卡了，音墙没有声音哦，好卡了，好，我来祷告，我好，对。对，请你来祷告哈，为这几位开庭的和释放的，来祷告哈。天父，我们感谢你。首先，我们向你献上感恩，我们的姐妹啊被释放啊，谢谢你啊，把我们新奈辉姐妹从那一个被拘禁的地方啊释放出来，让她活得自由，重新为你做工。主啊，我们为着长浩弟兄祷告，我们为着陈文润弟兄祷告，这两位弟兄都是我们非常非常熟悉的弟兄。主啊，长浩弟兄身体有残疾，家庭当中非常的困难，主啊，你加力量给他，我们为你感恩。因着这样的优秀的儿女，在上帝的国度里面，他们身残，但是他们的志坚，他们是属灵的勇士，基督的精兵。主啊，谢谢你，让我们可以效法他，成为我们的力量。主啊，我们也为着陈文顺弟兄祷告，他曾经是一个无恶不作的瘾君子，今天他回转过来，他兼顾他的弟兄的时候，主啊，成为我们美好的见证。亲爱的主，你帮助他，你。如果你要把他留在监狱里面，你让他在里面好好做工，领人归主。如果在这样的庭审过程当中，让他能够得到释放，让他仍然加入到我们的行列里面，一起努力。谢谢你，祷告是奉耶稣的名，阿们，阿们，感谢主。好，那弟兄姊妹，我们一同来同诵主祷文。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行在天上。愿你的名为圣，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行在天上。愿你的名为圣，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行在天上。愿你的名为圣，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主权长老现在在哪里？阿们，阿们。金权长老平安。哎，还弟兄姊妹平安。平安。金权长老平安。哎，抱歉，我今天在路上哈，对，在路上。看得出来，对。大家好，大家平安。好好好，再见。顺利。好，弟兄姊妹平安，平安，平安，再见，再见，平安，谢主，平安。主权长老平安。
再见。